位于山坡上的2亩旱稻已经到了成熟的时节，今天就要把它们全部收割掉。美娜来到田间，发现家里人已经在忙碌了，金黄的谷穗已经压弯了腰，大家全部采用手掐的方式进行收割。这边坡地不能用机器收割，只能依靠着人手一点点把谷穗掐下来。不过好在每个人手中有趁手的小手刀，只需轻轻一掐就能折断。不知道大家注意没有，美娜的好闺蜜梦玲也来帮忙了。评论区里千呼万唤的梦幻联动终于来了，两姐妹一边聊着闲天，一边忙着手头的活。稻谷收集的有一小捆了，就捆绑起来放到一边。农田里都是女人们忙碌的身影，这样一边闲聊一边干活，时间也过得很快，在不知不觉中稻谷就被收割的差不多了。到了分别的时刻，美娜取了一部分稻谷，打算带回家中，把它们全部装进背篓里，然后背上沉甸甸的收获，开始返回家中。回到家后，赶忙把背篓放下，把它们依次摆放在晾晒架上。稻谷想要完全干透，还得晒上一些时日，这些旱稻足足摆满了一个晾架。几天之后，稻子晒得也差不多了，美娜把它们全部收起来，准备在家把它们全部脱粒。为此，她还特意跟哥哥借来了一个水稻脱粒机，把成捆的稻谷直接放到机器的滚轮上，脚下用力一直踩着踏板，利用机器运转的冲击力和谷穗之间的撞击，就能使稻谷脱粒。在机器的帮助下，很快这些稻谷就全部脱粒完成了。不过这些经过机器脱粒的谷粒里面藏有许多碎掉的秸秆，美娜把里面细碎的秸秆都挑拣出来，尽量挑选的仔细一些。挑出来的秸秆她还要2次筛选，确保每一粒稻谷都不浪费。全部挑干净后，就可以把这些谷粒收进编织袋里储藏起来，留着慢慢吃。她取了一些谷粒倒进石臼里，这些谷粒外面有一层坚硬的皮壳，要想吃上香喷喷的大米饭，还得把外壳全部去掉。这也就是所谓的冲米，冲好的米糠肉分离，需要不断的用簸箕把冲下来的糠扬掉。反复几次过后，就得到了洁白的大米，把它们全部放进干净的盆中。下面开始准备午饭，先在炉灶上煮上一锅苏子叶水，然后美娜在水管下把刚冲好的大米多头洗几遍，在水流的冲击下反复揉搓，上面残存的糠就会流出，只剩洁白的米粒。大米洗好后，她把刚煮好的水倒进里面用于上色，片刻之后，洁白的大米就变成了紫色。随后她把大米放进特制的蒸锅里，放到炉灶上煮，中间还在米饭上插出几个小孔，确保它们会成熟。半个小时之后，饭煮熟了，美娜把它们盛到碗中，再倒进托盘里的芭蕉叶上，留下要吃的部分，剩下的全部用芭蕉叶包裹起来存放，享受这该死的仪式感。忙碌了半天之后，终于坐在桌前，享受这来之不易的劳动成果。鸡蛋配上紫米饭，虽然有点简单，却是自己辛苦的劳动成果，一食一宿都是如此的来之不易。